Hello， 大家好，我是丁彦，欢迎收看我的实况耶。好，那么好像我是很久没有拍实况了。那 CS 这个礼拜2是更新了那个僵尸4无界炼狱啊。那我们今天就是要准备来实况这个无界炼狱。好，那我们直接进入游戏吧。哎呦，这好像有点多了。换一个房间吧。哦对了，我换了一个麦，如果声音有点不一样，这也是正常的。我怎么点不到？哦对了，忘了跟大家说一下，就是因为我的账号在挂那个120分钟的车子，所以我今天就开那个部队里面那个神灭账号，对，还改叫小伟。然后说到这个小伟，就会让我想到那个阿伟，那个杰哥比较的阿伟啊。如果对，就是有点冷，是好，那么我们不要废话，我们直接开游戏。30个人，我们还是玩一下新地图吧。对，可以讲这个暗夜深都，对，好，10个人有点多了。怎么那么多人啊？我们自己开一房好了。好，然后，对，然后我们那个团员奶茶过来。他过来了。那我们直接进入游戏。用下有点鼓励或是什么的，就是改善空间，对，就是改善空间。然后因为不能用圣水嘛，那我们就选米亚罗利吧。然后有人说在神器里面似乎是没有用，那我们就在现在这一局就在僵尸拿这个怎么样呢？哦对了，跟各位说一个小技巧，这样可以让你加快速度。就是我这几天在这里玩的心得，就是下水道你一直蹲，到了你就可以跳起来，跳进去。这个僵尸跟人类就是人类可以甩掉僵尸啦，僵尸想要破那里，用这些方法也是可行。但如果人类的阵雷太坚强，那也是，对，你懂的，就是可能就是破不进去，然后一进去就是被瞬秒出来的那种。对。如果这时候还有人刚刚好死不死给你开一个精准设置，那你就死了。好，那我们等人进来了。那么就开始之后，我再继续为大家录。好，那么欢迎回来啊！刚刚是陆续进来了几个人，对。然后我们台湾奶茶好像还是没有进，不知道是电脑出了状况。等一下看看他会不会进来了。我们就先往看。4、3、2、1，适合的。对了，还有我跟各位说一下，我觉得这个僵尸的那个声音实在是有点让我不舒服。为什么会这么说呢？因为他的声音实在是有点诡异啊。好的，然后附带一提跟大家说一下，就是这个歼灭者如果是自己有强化过，你在地板捡到的就会自动变成0+8，然后你丢出去后，别人捡到的也会变成就是你已经拥有0+8了，好像是这样。实测的话就大家再自己试看看喽。好，那么我们现在去看一下僵尸，我们现在可以随便乱。哎呀，我藏在这里，哎呦，我看到僵尸了。拜。好，我们来查，好像是登了。那我们去追他。我觉得他晕我。没有晕我。要晚上了，我们就晚上我就要开票了，对不对？所以我们赶快去躲到有人的地方吧。哎呦，为什么晕我啊？
跳过来，这个马上就能我想要的，杀掉。我想要这个啊，多少不错。哎，差一点啊！这个走。抓到一只，那个拿双黄金双击，跳不上去。我发现这个跳力其实不是很高，原谅了行动会好看我有听到枪声，但我没有。对了，然后这里会有一把那个流浪沙阵，两只，好，那准黑在这里好像没什么用啊，我们看弑神者吧。有人说弑神者是神器，不是有些人，是真的是很多人说神器。啊，只是子弹很快用。哦。我们是他们的奴隶。他是终于进来了。然后冒出这个。好，这里。又来了。哎呀，我没有想到啊。这有点可惜。好，我是觉得这只爬羊僵尸还蛮厉害啊，尤其是在汤火，你现在躲那个内栏也没什么用，因为你现在躲内栏啊，有电话啊，那我们暂停一下。好，那么各位非常抱歉，刚刚就是突然电话，所以对各位还蛮抱歉。不过刚刚时间已经超过多少，就是我刚刚将军那时就是在等等待。啊，现在是未来是有2、1。他们又来了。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弹药。哎，我没有吸到弹，哎，这个是蛮浪费的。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弹药。哎，奶茶，都。这个奶茶是被我切了一下。哎呦，这个双子在这一关还是蛮有用的。好，我们就尽量给它上。好，我们现在是试一下踢腿。我踢，哎，对，我把它踢走，但没什么作用。啊，为什么没有死啊？哎呦，然后我是没子弹，你先要拿出来，不要子弹，这不太妙。然后半夜会有个那个灯。如果没有什么在听我声的话，那就没有听到。他们就是我的主播。然后至于为什么要电弹，那可能是他的一开始。好，那我们就是现在晚上，我们等精准出来。38基本上，前期的我看吧是开了，你到100%精准开下去后，还好像也只有4轮。啊，有不说恋爱。那我们因为僵尸里面是没有这个1.5可以用的，所以那就是省一点吧。你看，这也才6个。再来就是等他上来。
哎呦，这里爆掉了，这里被杀了。他们回来了。士们好，那么这方向都不太给力了，都不太好。那我们现在拿整个人下来。 10, 9, 8, 7, 6, 5, 那 4, 基本上我 3, 应该也不用多做详细所有的介绍，因为基本上今天是礼拜五嘛，哎对。那么我相信很多玩家应该，很多玩家应该也都已经玩过这个僵尸4了，那我就不多做介绍。反正我们今天也不是做介绍，今天是做海报。然后有时候还会有一把双股，这算是给那个新手的一个福利吧，因为毕竟新手没有什么钱。那准备在这一关，基本上呢，你如果躲，然后基本上就是，如果说你连到这个，我在说什么？就是基本上你玩汤魔的话，你要准备在水路是比较远，这种其实我觉得这一关基本上拿声音准会来的比较效果，尤其是晚上的时候，你整雷就已经虽然够痛，但僵尸根本就是无以。对，哎呀，我跟你们说一下，练我啊，这几天每次玩这个人啊，我刚刚不是跟你们说小跳可以加速吗？然后我尝试了找同学，然后就是游戏不是他那个大，这个大。啊，因为很多人，所以就不会有什么，所以基本上我们今天这一场都有体就够了。第二是什么情况？老板要几千滴液血，被他们打成960。所以我跟你说，是那个这一关，都列为神器，啊哟，对，这里是要，那我可以把这声音刷掉呢？最后还是来不及，好吧？他们要拿支援者，我们要拿支援者。 本来这一关好像真的是没什么的啊，然后龙炮跟电锯啊，有啦，我看人家电锯是还算有用，龙炮基本上龙炮我感觉卖的，刚才卖不太，你这样子，有点可以说一双那样具体，啊，人家两个带在，对呀，没有效果。 看看是什么？今天主要就是实况任务。啊，等一下如果还有时间的话，我会带大家玩一下仓火的僵尸。然后我刚好像发现了这个按钮，应该就是这个。是把这个开关的关。 然后下面有东西，我们看可不可以闪过它。他们又来了。那基本上，我忘了。啊，我这还是来不及跑，对不对？
所以你是一个想固定的。他们这飞机就是让人类的那个chiến斗物质，对，现在就是飞机取代了补给箱。然后补给箱就是跟补给箱原理一样，只是没有像双栖这些东西。简单点就是补你的子弹，补你的那个。然后你看这里那个4人左右干掉2只，这局就是真正胜利。这 A 局其实你都记不掉，这些还在这个。10, 9, 8, 7, 6, 5, 4, 3, 这 2, 个专业卖队员，哎，我们是他们的奴隶。你懂的。那我就不多做解释了。现在人是直接变多了，我开的房现在是怎么样？4个人。哎，对，15个人，还有个还在等状态，没有进入。然后这个呢？僵尸，我们来看可不可以把它打掉。简单2颗手枪就行。我听到嘣，然后手榴弹在僵尸对他来说是蛮痛的，对，这个是优点。然后但缺点是在半夜老哥，你在自由级根本不是优势形态，这也不好。看到你会开过去，那里好像也是可以上。现在如果开始觉得画面有些暗沉，怪怪的，跑就跑。现在，我还知道，这两个来上去，应该就可以。我到时候等这个时装结束，我再回去。啊，也好像有听到。基本上我可以用手机来讲，就这样子。他们又来了。那本来是2颗高爆嘛，你如果全部都丢掉，你白天恢复但简单来说就是以前那个补给箱江3、江2不是都是就是补满嘛，现在就是给你1份，看你用多少，我不知道我不知道该怎么讲，然后就是补有时候会太多现在是第7局，现在防御增加到15个。然后你会发现，如果在这个5个黑域里面玩，你会听到那个连发散弹枪声。没错，他们在要来我们是他们的奴在这里面一个超级然后这有时候僵尸不知道是我技术太差吗？我有时候会抓不到人，还是这个人，还是这样。他们的奴隶。这个要示范，基本上其实啊，多人的话是这样子做，少人的话是这样做。为什么？因为少人他们就会这样，他跟你做一个往后的来走。我跟你跟手机啊。
以我们现在这边是属于有一些业的状态。不过现在人队的你越多，刚才是8人的，对。那我们还是继续回去尝试这个。我手掌。继续。看到了，你看跟着他。这里，真的在这个状态下，真的100点。还好他没有开进去。然后后面没有注意，这个抓。所以我说，这个前后面都要互抓。对，我只是竟然就被我抓掉了。然后说到底，我说真的啦，我听过我自己玩过后，我发现继承者真的是比较好用。但缺点是它的弹药。因为你看，你要自杀，你才能激发那个。然后那个声音有点像小巴拉小神。就是注意到。这里也是一样的。这里我会。冲上，到了上面就是上面快没血的时候，你不能冲你是能死。我就上去了。为什么这里面没有？因为这个是一个规律，然后来把那个拿之前给放在外面，然后我的这个连掉，我快要卡到还是加掉。然后这些玻璃都很大，有衣服啊，这样会稍微上来。所以基本上的优点就是，就是僵尸上面就是电线杆啊，还有那个像水链。好，现在是第8局，僵尸跟不够人，跟着那个兽人机制。现在是7分8。4, 3, 2, 1。我们是他们的奴隶，我们是他们的奴隶。以前不是2吗？对，在僵尸里面他也改掉，真的真的。那把好像就是。
成功被人家抓，因为我说的，在黑暗人类根本就是做根本不知道有几好毒药。然后大家来预估一下，现在我会不会死亡？我的成功，我再来一次。刚刚有点可惜啊，刚是剩下40几秒还是50几秒，差一点就可以跑了。但该怎么说是失误还是这就是命运？好，那我们就继续下一局吧。我们是他们的奴隶。然后我发现我拍这个装置，我的 FPS 都会掉到剩下。30几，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他们是这么然后我刚刚玩的时候没有拍的时候也是都有点卡卡，我觉得应该是没有不会那个，但你们直接直接的。刚刚就是基本上有可能是因为特效出太多，也比较多。像现在只有晚上，所以就先看一下那个其他。啊，这里是啥了？再继续来接。这个是等的。这个人他新的时候我看好笑了。这里其实玩的累手球吧，僵尸基本上就是跟同个团队玩手球，因为同个团队有默契，很容易成功。这就是获胜的几率比较高很多。那我们继续玩。然后韩国前几天上次跟你讲，就是那个就是僵尸王跟那个海洋这两个实况主，他们好像都直接去开了一下，然后我稍微看了一下，那个地图还蛮大，所以到时候台服出了，我应该会去开一下这个新地图，所以大家就是到时候可以再期待一下。然后顺便来跟大家说一下这个排名该怎么用，我相信很多人应该就是这样子，好啦，他就会觉得其实它的作用是什么呢？你要按住 W 再这样才排得出来，但因为像我们同学，所以我们会卡住。这个。好，那么现在进入第11局的第11局。然后我跟你们说，这里根本就是模拟机的那个，然后这个火烧了一样是不会受伤。我们是他们的奴隶，我们是他们的奴隶。然后现在扔手榴弹，自己扔手榴弹，但僵尸还是会走。那你可以扣一下，就是照到你自己是不会受伤，然后那个人刚刚就没走。好诶，俺那被抓了。大家当跟我他们回来了。才会是吧？我觉得太早了，飞。那僵尸刚好像是被我耍了。他们又来了，我们是他们，我们是他们的奴隶，我们是他们的奴隶。可以，有没有抓到？没有啊。那个力大哦。他们回来了。
哎，后推啊！难哦。不要卡住啊！好，这就是我说的问题子弹，现在子弹最后烧了。这边基本上没有机枪，枪是，还有说自身车好用，一般枪不错，在有点现在是前面，然后通常这里只要前面就会胜的不胜败。那么我们4人者用烂了，我听巴哈的那个吧友说，王者之路好像也不错。他们说王者之路有弹伤害，听说可以造到破10，伤害可以拿到破10。到，可是有变。啊，这个，还有2个。啊，现在这里是。然后在神器区基本上这里就是，我们看到这里，然后基本上就是精准，它就是爆热量，就是让你杀死它的，就是真的可以。然后这里问他开6。有人呐，快一点！怎么不击杀呢？好，下面这一串字好像是在帮的。哎，我刚刚走进面就出来。哎，好险！好的，这人家是要冲出去。哎，晚上了，耶！还有吗？没有，这边是这个这是反应。然后这有人跟着开6，麻烦这个把你救起。就是这个地方还偶尔啦，你在很多有防雨还是可以听得到根据的那个仪器的声音，但现在听到的大多都是没有听见。好，我们来看这里。好，应该要白天了。我发现这晚上的你看非常的快点过，然后白天僵尸就会恢复。这里是有2个吧？这是反应。好，很多人开麦，我来讲什么？我还有蛮有意思的，我怎么知道？哎，不是不是按这样。好，那对，现在是来到了最后一题。这一题是第13题。看看我这边，谁说？赢了。 2, 1. 我们是他们的奴隶。拿火真的是很猛啊！太虚而论。好，那个这里好像拿
开始，到刚刚看那个WW 了，就2次加速挖井那个。这个人应该也撑不久了，这么多僵尸，我还是跑。我把他飞机，又按下。现在晚上，现在是剩下2名人类，22只僵尸了。那么我觉得这个人类应该是死定了。剩一只，不是躲在那种盲点死角，不然就是那个。好，那么这次的实况就到这里结束。如果你喜欢，帮我按个喜欢吧。如果想要长期看我的影片，那麻烦按个追踪，谢谢。我是冰恋，好，那么我们就下一次的实况再见喽，拜拜。